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野。那么今天来玩的这游戏呢，叫做 Drinking Dad， 中文翻译的话就是醉酒爸爸模拟器啊。这就是我们的醉酒爸爸，怎么看都像熊二，要么就熊大。这就是我们的醉酒爸爸模拟器啊。我靠，我操纵他喝醉了这个屌毛。哎，他这个走路啊，左右摇摆的，我不好控制啊。哎，这里有一大堆小兔子啊。小兔子，然后撞倒他们，反正你们在这里溜踢。等一下，我能不能使用醉拳啊？看我一套醉拳啊，貌似不行啊。他们好像无视我，我直接站在他们中间会怎样？哎，还是无视我、啊、这群人。哎呀，这群小朋友竟然无视我！那我的这个戴眼镜的这个啊，这三个戴眼镜的，哇，四只啊，那四个戴马丘的，这四个戴马丘的，哎呀。我过去那边，这怎么这里的动物除了兔子啊就是松鼠，没有其他的吗？他们在干嘛？哇擦，推开我，不让我进去的吧，让我进去。哎呀，你怎么打人呢？啊，我可是爸爸。等一下，他这里不让我过去，我去那边。这几个人在蹦迪啊。哎，这里还有一只坐轮椅的，要不要我陪你一起看呢、啊？来，等一下，我看能不能把他推上去。不行。来，我看一下，我也一起玩、啊。我靠，我是不是因为我比较肥啊，所以我跳这么高啊？等一下，哎，这个模型有点奇怪，我直接卡在他们上面。哦呦，哎，我上来了，我操，我可以啊。哎，我拿到了第一只酒。他这里的话需要我拿到了六瓶酒啊，六只的话，哎，这里还有一只啊，来，让我坐车。我貌似不能跳，但是我可以把它撞飞。我去你的飞小车，给我滚到那边去啊！你看，别看我醉酒啊，我打人还是有一套的。哎，貌似好像没有可以打人的动作了，哎，貌似真的是没有。哎，不过我可以这样，等一下。哦，我可以加速度啊！早说嘛！我，等一下，我踢这个球，等一下，踢这个球，哎呦！我踢这个球好像没什么用。等一下，What the fuck！ 哎呀，不行！哦，一起跳舞啊！哎，让开，让我这个醉熊爸爸过去。啊，不行！我擦，这是欺负我是喝醉酒对吧？刚刚那个人，等一下，我转你，我来呀，死过来，来，你这个兔子，来啊，有种再推我！哎，我今天跟你没完！我擦，你这兔子还撞！哎，不行，感觉没完没了啊！啊，我继续再推他，真的没完没了！哇，不行，我倒地了！哎，我快点起来！哎，你信不信这个人给我推我？我插，让我插队。等一下，我现在只是找到两只球啊，我要找到剩下的另外四只啊。队长，我来了，你们这群傻屌！哎，没什么卵用啊，没有。等一下，喂，加速！我会撞飞你们这群人，我让你们站在这边啊。哎，啊推啊，来，哎呀，不行。哎，你别打我！我擦，不要再打了你，啊，又打！哎呀！等一下，只有我擦，横穿竹钻啊，横穿！哎，等一下，这个蛋糕好像冒烟，冒着闪光。哎 ，what the fuck？ 等一下 ，what the fuck？ 搞破坏！我跟你说，哎，你信不信这个里面有东西啊？上厕所也上不了，哇，不行，我一定要找到全部的酒，哇，那你坐轮椅啊，我推，我推，哎，撞爆你，喂，去死吧你们，哇，这那几个大兔子，我是永远都撞不了它。哦呦，等一下，这个厕所里面发光，我先把厕所里面的这个东西拿下。喂 ，what the fuck？ 哇，什么？
哎，让你们全部在这里堵我的路啊！啊，拦我，让你拦我的路，爆炸了！哼，我现在做错了什么？把那人，把那些小兔子全部给炸了。等一下，三只了，现在都。哦 ，Soga， 三只。我上来了。What the fuck？ 在上来上面，我这里可以上来。喂，你们唱歌唱过没有啊？等一下，我要把那个大喇叭给弄掉。我大喇叭给我弄。等一下。不行，等一下，我走远一点，我走远一点加速，走远一点了，我走远一点，走远一点。去死吧！哎呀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啊，老哥！哇，哪样？等一下，疯狂乱撞，擦！哎，等一下，你把我打到那边去，来，对，这边，这边，对对对对，来来来 ，come on， 打我，把我击飞。你倒是把我击飞。哇，不对不对不对，哎，差一点，哎，差一点点啊，我上来了，我居然上来了。对吧，啊，什么鬼，哦，拿到了，就这拿到了。喂喂，哎呀，这不行不行，我已经拿到四个了，哈哈，就差还差两个。等一下，哟，我擦你的，不要，你那个那个鼓都被我打掉了，还在那里，还在那里玩，呀、yeah, ，还在那里玩，你们在那里玩玩，等一下，呀、yeah, ，把酒交出来，哎，哦，原来在这里，我打掉你，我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酒是我的，把酒交出来 ，come on， 我的我的我的，哎呀，你们还在这里，唱够没有啊？不准唱，不准唱，等一下，我要把这个喇叭打掉，哎，打掉，你倒给我唱，还唱，你啊？下面都污了，还唱，我让你唱、啊，你个黑眼圈都出来了，还唱，那、啊、什么时候？走走走走走走走，你们走啊！死吧你！啊，在这边，来来来，把我击飞上去 ，Come on， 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来，对准对准对准，来来 ，Come on， 对准，这边，你倒是出点力啊！呀，这边这边这边，你来，哎，交给你了，来，我操，差一点。差一点，出点力啊！没吃饭吗？你倒出点力！哎呀，卡卡卡卡卡！呀，哇呜、哦！可恶啊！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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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来，哎，对对对对，先让我进去！哇，不是打倒啊！可恶啊，冒金星了！哦，我上来了上来，哎，漂亮！哦，然后这样就完结了。Please be responsible， 意思就是。尽情的畅饮吧，这里的话算是结束了吗？这个游戏的话大概就这样，这就是一个小小的游戏啊。不过的话，感觉还是挺欢快的，操作上的话也是比较简单啦、啊，无非就是上下左右加一个一，还有个 shift 啊。好吧，那么本期的这个 Drunken Dead 就这里啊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点波关注啊，拜拜。